the independent information that you're trying to bring to the Chinese people. Governments act out of fear. Needs to be treated with any special consideration. 我们努力嘛，我们过去都帮你们啊已经弄好。要格外的去珍惜不在中国的市场跟官方蛮横的压力下低头的媒体，尤其是我们政府也应该关心一下。自由民主是台湾重要的资产，面对新唐人中心二号卫星续约问题，各界声援不断，从政界到学界纷纷齐声要求中华民国政府应该协助新唐人亚太台与中华电信完成中心二号卫星服务续约。各界支持新唐人成功与中华电信中心二号卫星续约的声音持续涌现。台湾立委何新淳在接受采访时强调，新唐人对中国传递自由讯息的重要价值。如果能够透过新唐人卫星电视台，能够把台湾的民主自由呢来播放，或者把全世界的自由人权的事件播放给中国人来听的话，给中国人来看的话，那我相信会对中国内部产生一些影响。那这个影响是好的影响，是正面的影响。台湾东吴大学政治系副教授罗志正从学界跨足政坛，深刻体会到政治因素对媒体生态的影响。媒体的生态有它一定的运作的法则，有时候是市场的法则，有时候是一个政治的一个背景跟条件哈。所以我想这样的一个电视台如果能够得到相关的这个续约的话，对台湾的媒体生态应该有一个正面的一个帮助。立委呼吁中华民国政府要给予新唐人中心二号卫星续约最大的帮助。我们现在的马英九政府应该要为我们新唐人卫星电视台说说话，为新闻自由说说话。NCC 主委徐世豪也在22日接受记者询问时表示，将会严格督促中华电信坚守电信法要求。不过，我们会督促中华电信呢，一定要严格遵守电信法上的要求。目前，网上来自海内外联署声援捍卫独立媒体新闻自由的人数持续不断累积。新唐人台电视台湾台北采访报道。